首先是类别，类别是元素被创建后所存储位置的统称。当我们新建一个知识库后，程序自动生成和知识库相同名称的类别，它是整个知识库的根。我们可以通过2种方式打开类别注册表。一是在工具的工具栏中间点击黄色的小标记，二是在搜索菜单打开类别。